现在下雨了，雨还挺大的。我搭庇护所的这个地方，上层的植物相对来说比较稀疏一些。当时我想着这样可以比较方便的利用太阳能给充电宝充电。不过这样一来，下雨的时候，因为上层的植物比较稀疏，雨也就会显得非常的大。真是屋漏不可及，窗户具有声呀。现在天已经晴了，我发现我做的这个内衣裤穿着还是比较舒服的。我现在要再去割一些野芭蕉，把它泡到水里面。我想再提取一些芭蕉纤维，然后织一件外衣，最好还能织一条裤子。你为什么跑进去了？跑到这个里面了？这什么东西啊？在这里，是只鸟，是一只小鸟，它全身都已经湿透了。难道这个就是无缘堕地死？从这个鸟身上的羽毛来看，它应该还没有成年，它身上大部分都还只是一些绒毛，可能是它出窝的比较早，它的翅膀这里受伤了，应该是从树上掉下来的时候伤到了翅膀，也有可能是被其他的动物攻击了。最有可能的就是蛇类了，有一些游蛇也会到树上去觅食，专门偷吃一些鸟蛋，当然也会吃小鸟。这些小鸟在它还是一个蛋的时候，到它长成真正的鸟，在野外都会面临很多的危险。身上湿漉漉的，应该是被雨淋了。看它这个样子，它一直在瑟瑟发抖，眼睛都已经闭起来了。它现在这个样子是不可能活下来的。我现在要赶紧把它拿回去烤干，让它暖和起来。也许还有一线生机。还好这个火没有灭，烤它一下，把它烤干。也不知道还能不能够救活，离太近了它可能受不了。小的时候我很喜欢到山里面去找鸟窝，也养过不少小鸟。我发现健康的小鸟和不健康的小鸟在体重上会有非常大的差异。小鸟的体重突然下降的时候，就说明它可能会在很短的时间内死亡。奇怪的是，它的体重下降的速度之快，完全是超乎想象。现在加点柴，有点火苗，它可能它冷，它一直在往这边移。它从这个位置来到这个位置，它现在把头插到了翅膀里面。它现在把头插到了翅膀里面，鸟在睡觉的时候都会把头插到翅膀里面，这样可能是因为外面比较冷，把头插到翅膀里面可以让头暖和起来。还有就是它可能比较害怕，觉得外面不够安全，把头插到翅膀里面可能会比较有安全感，就像鸵鸟把头插到沙子里面一样。因为我也不知道它能够承受多高的温度，它应该是太冷了。它从这个位置自己就攒到了这个火的旁边，它现在基本上跑到那个火的上面待着了。你是想烧烤你自己吗？让它烤烤火，让它的羽毛干燥起来，把它烤干。如果它能活下来，我就把它养大，放归自然。要是它不愿意离我而去，那我可以把它当成宠物养起来。如果它没有办法活下来，那它只能成为蛋白质。我也可以让它物尽其用。它胸口的毛已经蓬松开了，感觉精神状态还是很好，眼睛还是都是闭着的。
完全没有反应。你感觉它还是很冷，自己一直在抖。它都跑到火的上面了，它还是在抖。你在这里烤着火哟，我要去干活了。如果你好了，你就自己离开这里，好吧？如果你冷的话，你就一直在这里烤火。给它在这里烤火吧。我感觉火都要快烧到它了。你往旁边一点啊，我感觉你好笨啊。在这个位置也很暖的，你不要跑到火上面来了，会把自己烧烤掉的。如果明天早上它还活着，我就去给它找点虫子吃。我现在要去洗个澡，我每天都往身上涂我自制的驱蚊液，还是有一些效果的。不过每次洗澡的时候，还是会发现一些莫名其妙的叮咬痕迹，这3个又不知道是被什么东西咬的了，竟然一点疼痛感都没有，可能是还没有到疼和痒的时候吧。这个看起来像一个小树枝挂在这个叶子上，其实它里面有一条虫，它的名字应该是叫梭蛾，它长大了以后会成为一种蛾子。看它在动，它外面这些壳是它用一些树皮做的，然后它自己钻进去，这样从外面看起来它就像一个小树枝。这也是动物的一种自我伪装和自我保护。动物为了活下来，也会想出一些千奇百怪的方法。每种动植物都有自己的生存之道，只是有的非常巧妙，而有的又会比较平庸。有的虫子长大了会变成蝴蝶，有的虫子长大了会变成蛾子，这个长大了可能会成为一只幺蛾子。所以我把它收了，拿回去喂鸟吧，也算是物尽其用。如果那只小鸟吃了这个虫子活了起来，那这只虫子也算是死得其所了。那个小鸟不见了，我走的时候把它放在了这个棍子上面，也不在这个柴上面，可能是跑了。这起码说明它烤了火以后有行动力了。跑到这个柴下面来了，精神状态还是不是很好。不过现在天快黑了，我把它放到我的这个筐里面。下雨了，我好歹还有个遮风挡雨的地方，而它竟也只能在外面淋雨，淋得半死不活的，好可怜啊！我现在摸它都没反应了，希望你能够挺过去哦。同是天涯沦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啊！我把它放到火堆的旁边，这样会暖和一些。我现在有鱼有老鼠，我也不打算吃鱼的，不过前提是你得好起来才行，否则的话，我也没办法了。